嗨，大家好，今天要跟各位介绍一分钟命理打电玩。打电玩呢，其实它会增加你的一个时尚，因为你会想办法去破关。所以呢，其实打电玩呢是训练的那一种反应很好的一种情况。那它的一个五行呢，其实电动玩具嘛，它一定是属于火的，所以呢你八字要火的，你就可以呢去玩玩呢这一些呢电子游乐器。所以像打电动玩具啊，或者是啊汤姆熊啊，这里面他们里面的这一些电子机台，其实呢都是不错的哈。对于呢八字呢要食伤，而且呢五行又是属火的，其实呢打电玩呢其实是对你们呢是有帮助的。这也就是说，为什么有些人呢可以在电玩里面他有所成就啊，不是说打电玩就一定很烂啊，对不对？只要走对他的一个路线，其实呢他是他的用神，又是他的一个路线的话，那其实对他也是会有利的哈。所以各位你要了解 YouTube 的一哥啊 PewDiePie 哈，他就是什么打电动玩具的啊，他就是打电动玩具的啊。所以你可能会发现到他的八字可能有需要火候。那今天就跟各位分享到这边啊，大家下一次有缘再见，拜拜。